我也来了。哎呀，快去！哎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不是吴敏霞，我是张孝成。怎么那么皮啊？没吃药上头了是不是？这可真的怪不了我呀。试问哪个男生能抵抗得了裙摆飘飘、仙气十足的天鹅臂女孩呢？我以前天天穿泳装呢。所以嘛，今天要给大家讲一讲怎么练天鹅臂和什么是天鹅臂，怎么摆脱手臂赘肉。那你示范一下啊。好。那我们的手臂呢，主要是有小臂、肱二头肌、肱三头肌、三角肌四个部分组成的。那天鹅臂最主要锻炼的地方就是我们的肱三头肌，因为我们日常最难动到的就是这里的肌肉，所以久而久之啊，它就会包裹上一层厚厚的脂肪，并且非常容易堆积下垂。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有的女孩子吊带不敢穿，背心不敢穿，紧身的衣服啊更是看都不敢看，听上去好像是夏天的专属烦恼。但大家知道冬天才是最容易养膘藏肉的季节，所以摆脱蝴蝶袖最好的时机就是现在哦。今天霞姐也就给大家分享几个小妙招，告别蝴蝶袖，做天鹅臂女孩，有趣又有效。动作一，坐姿屈臂后撑，双手放在凳子边上，上半身保持挺直，屁股尽量靠近椅子边缘，腿部自然弯曲，然后屈肘慢慢下降，记得不要耸肩哦，让手臂尽量降到90度，过程中感受手臂后侧发力，然后慢慢还原，做10到15次。动作二，哑铃颈后臂屈伸，身体自然挺直，肩膀向后打开，用大臂发力带动小臂，将哑铃举至头顶，然后慢慢的向后放，过程使躯干和上臂保持固定，举起时呼气，下放时吸气，每组8到10个，做3组。动作三，跪姿臂屈伸，首先俯身跪在瑜伽垫上，单手撑住身体，另一只手的大臂贴近身体一侧，然后用大臂发力带动小臂，将哑铃提起后伸直手臂，做10到15个，然后换另一只手，注意呼吸节奏。如果没有小哑铃的话，也可以借助矿泉水瓶。日常生活中啊，也不妨经常伸伸懒腰哦。这个动作啊，可以帮你跟蝴蝶袖说拜拜哦。一般人我不告诉他。好了，更多运动健康问题，记得问我。拜拜。